你休息日你不好好休息，干什么活呀？以后再让我发现你这样，我就扣你工资。花好好看呀，拍个照。早上好呀。早啊，陈姐。陈姐，你早上想吃什么？我现在去给你做。哦，你不用做了，厨房应该还有泡面吧？我吃一个那个泡面就可以了，好久没吃了。好的。陈姐，你怎么吃泡面呀？吃泡面多不健康呀。主要是很久没吃了，想过一下嘴瘾。这个吃多了对身体不好的。你实在想吃的话，我今晚给你做一个豪华版的红烧牛肉面呗，自己煮的汤底还更健康一些。可以啊，那我就留着肚子晚上吃吧。哎，陈姐，小光呢？我怎么没看到他？哦，小光今天在休息，应该出去玩了吧？哦，我还以为他还没起床呢。嫂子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情。你说呗。你们两个还站在这里干什么？赶紧去干活呀！就是我决定明天开始我要去找工作了。那挺好的呀。但是我过来这边没带什么衣服，你能不能带我去买几件衣服呀？可以啊，那等会儿带你去呗。好呀，谢谢嫂子。那我去收拾一下。好。先去买菜吧，里面的搞不干净就算了。不行，楠姐，这里面很多灰尘的，老是搞不干净。那你搞吧，好了叫我啊。好的。小陈，你怎么蹲在地上搞卫生啊？家里不是有吸尘器吗？你怎么不用呢？我看家里之前那个吸尘器很不好用，老是吸不干净，而且每次倒垃圾的时候都有很多灰尘。没事，我多扫2遍就好了。之前那个就不用了嘛。我现在新买了一个追觅 Z20 Station 吸尘器，可以把看不见的灰尘放大16倍，清洁更彻底，这样你搞卫生就不用那么累啦。换个刷头，孩子掉落在沙发缝的零食碎屑也能轻松搞定。以前那种手动倒灰，现在升级成了自动集成，用完后轻轻一放，垃圾自动打包，吸入到下面的超大尘袋中，90天都不用倒灰，彻底解放双手。谢谢你，陈姐。没事，你试一下吧。小光，你怎么在房间里偷懒呀？文文，我今天休息，怎么了？那你去把我房间的卫生搞一下，还有那些脏衣服全部拿去洗了。文文，我今天休息，你要不叫兰姐或者小陈帮你搞一下卫生呗？咋的？我现在说话都不管用啊？那我去告诉我嫂子，让她去扣你工资。好吧，我帮你搞卫生吧。那这还差不多，那你赶紧去搞快一点，搞干净一点，我等会儿回来要检查的。行。哇，嫂子啊，这个商场好大呀，我都好久没有出来逛街了。是吧？哎，文文，你想找个什么类型的工作呀？我给你介绍一下。我的要求不高，我想要找一个朝9晚5的，然后5险1金的，周末双休的，资薪的话最好就2-3万就可以了。那你之前是做什么的呀？我之前只有实习过，然后干过半个月的服务员。那我找的可能不太适合你，要不你自己找一下呗。行啊，嫂子。那我们去那边逛一下吧。好。脆的呀。脆的也可以，脆哦，就是里面包肉的那种。这个只手蛮大的。可以了，够了。然后切一点冬瓜给我们呗。走那边去买点肉。这个2条。像这种也可以，这种炒着也挺好吃。那就不差3块钱了，这种大的呗。那就拿2条大的嘛。好，谢谢。小蔡，你说这个文文在我们家还要住多久了？楠姐，这我哪知道啊？你每天跟陈杰在一起，你也不知道。楠姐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只是一个保姆，陈姐又不可能每件事情都跟我汇报。那也是，每天伺候这个大小姐，心真累。小陈，你累不累啊？楠姐，别想那么多了，我们做好自己的事情就好了。我也没有多想，就是吐槽一下。行吧，走，我们再去那边买点牛腩吧。好，走吧。喂，老板，买点牛腩。这个好一点。这个啊，放里面吧。大半年。
放点虾，放点冰块给我。好。是一个球带走了伤心。哎，嫂子，你觉得这件怎么样？这件挺好看的呀，可以。那这件呢？感觉这个更搭喂。这件也行啊，我觉得这个颜色应该更好看吧。那当然了，我有身材有气质在这里，选衣服这种小意思啦。那你去试一下呗。好呀。小凯啊，你做牛肉面，剩下几个菜我来做。好啊。那我先去房间里搞一下卫生，你好了我再过来。好，那这你去吧。啊。唉，累死我了。嫂子，你觉得我身上这一件感觉会不会有点小呀？好像是有点小，要不你换件大点的吧？哎呀，没事，就拿这件吧，因为我最近在减肥了，感觉应该很快就可以瘦下来了。行，那你喜欢哪件？我们买单走了。那这些都要了吧？嗯，行，那我们走吧。那我先去换件衣服。好，你好，买一下单。支付宝到账1849元。走吧，你们。嫂子走。小陈，好香啊！你在做什么呢？我在做红烧牛肉面嘛。哦，那我活忙完了，我来帮你吧。你今天不是休息吗？你去休息吧，我自己可以的。没事，两个人快点，两个人干活快点。好吧，那你帮我把那个冬瓜拿去切一下吧。嗯，好。谢谢啊。嗯。你在做什么呀？我夹肉。藕夹肉啊，这跟汉堡一样，有点像。这很好吃的这餐。哦。哇，这个红烧牛肉面好丰盛呀，还有个蛋，拍个照。我先去把我的新衣服洗了。小陈，你们别偷吃啊！好的。可以。陈姐，你们回来了。小光，你今天不是休假吗？怎么没出去玩呀？
我没什么事情嘛，在家帮忙，两个人做菜快点。哦。那你帮我放一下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把我的衣服放到洗衣机里面洗，都洗烂了，我怎么穿？文文，对不起，你说让我把厕所打扫干净之后，把这堆脏衣服拿去洗，我也不知道这些衣服不能用洗衣机洗啊。这个衣服多少钱？实在不行，我赔给你嘛。我一件3长丝的衣服上千块呢，你赔得起吗你？好了，文文，多大点事啊！再说了，我今天不是给你买了很多衣服吗？可是他把我衣服弄坏了呀。人家也不是故意的呀。再说了，文文，今天这个事情你也有责任啊。小光今天休息，你不让他去干活，他怎么会把你衣服洗烂呢？还有小光，你休息日你不好好休息，干什么活呀？以后再让我发现你这样，我就扣你工资。我知道了，陈姐。坐下吃饭。坐下。